顶着超丽短发，身穿华丽的银色流苏洋装，在舞台上卖力劲歌热舞。蔡依林2015 Play 世界巡回演唱会24号晚间在台北小巨蛋举行第三场，依旧吸睛。为了演唱会的视觉效果，卓琳这回演更大，首度邀到电影团队合作，不但扮演起美艳的吉普赛女人，更饰演武侠电影中的仗义侠女，穿梭在茂密的竹林间，看似飞天遁地的轻功绝技，确实让卓琳吃足了苦头。短短几分钟的画面，卓琳可是掉了12个钟头的钢丝。我要送你日不落的爱恋，心牵着心把世界走遍。百变的卓琳换上以希腊女神式的优雅长礼服造型，再度华丽出场，扮演缤纷海底世界中的性感维纳斯，载歌载舞。而卓琳一连4天在小巨蛋开唱，打破她连续开唱纪录。这次砸重金打造高规格演唱会，造型多变，惊喜连连，卓琳依旧没让粉丝失望。记者SNG陈维君台北采访报道。